就就 free， 跳舞着太空转成 space， 即兴的舞台 on my way， on my way， on my on my way， 飞行着将自由驾驭。大家可以结合这首歌的意思来，它就是那个放下包袱，然后那个放肆飞行。我觉得就一直在飞，其实这说白了就是自由嘛。我的想法就是英文叫 free， 中文叫飞。英文叫 free， 中文叫飞。你前面到底有什么东西啊？就是好了，够了，够了。啊，是这样，是这样。说 skyline 这个，它那个 line 它这个线的意思有一个可以被打破的这个。那非要取英文是吗？因为中文那个界有很多个同音词，有很多个多音字，然后就界的，你也可能是戒指的戒。而且你的海外观众不是多一点吗？你说戒，他们说哈。对啊，海外观众就逼着他们打中文。哎 ，cloud。云端的意思 ，cloud 是不是叫 outer space 啊 ？outer space 叫 ozone， 好帅啊！帅！来，同意 ozone 的举手。散会。大家好，我们的歌名是 ozone， 谢谢。